男人正在回忆昨晚与情人的恩爱缠绵，突然被一双手蒙上了眼睛，他惊喜地转身微笑，谁知眼前的女孩竟是爱人的妓女。女孩说：“我看到你们了，如果你想，我比她更年轻。”这引诱的举动吓坏了男人，也让他下定决心为爱私奔。史蒂芬来自英国伦敦，到法国亚眠出差期间，借住在老板雷娜的家里，初见伊莎贝拉是在一个阳光和煦的午后，她匆匆走来，气息微颤，温暖的笑容让人如沐春风，也让史蒂芬心里萌生出一种异样的情愫。只可惜她是老板的妻子，史蒂芬越是克制对伊莎贝拉的好奇，越是忍不住偷偷观望她。伊莎贝拉看上去单纯可爱，比丈夫小很多，其实她是雷娜的第二任妻子，两人结婚6年，还算和睦融洽，且伊莎贝拉和继子女的关系很好，任何人都会觉得伊莎贝拉是幸福的。然而晚上的时候，史蒂芬听到雷娜夫妻的房中传出哭泣声以及严厉的指责声，他走上前偷看，不明白他们究竟发生了什么。隔天史蒂芬到镇上喝咖啡，突然看到了一个熟悉的背影，他惊喜地跟上去，想要来场特意的偶遇，没想到竟看见女人走进一个陌生男人的家里。男人警惕的模样让史蒂芬以为两人有什么不正当的关系。平时在工厂，他总能看到老板雷娜暴躁的模样，再联想那晚的哭声，他猜想伊莎贝拉受了很大的委屈。在单独和伊莎贝拉聊天时，他试探着询问：“那天你是去见朋友吗？”伊莎贝拉没有回复，只是无奈地表示：“我没有朋友。”这天，史蒂芬和雷娜一家外出游玩，他在一旁做着手工，伊莎贝拉安静地看着书，一副岁月静好的景象，深深撩拨着史蒂芬的心弦。郊外景色秀丽，伊莎贝拉沉醉其中。史蒂芬看到她独自一人，不禁走上前，感慨这里真美。伊莎贝拉听后点点头，然后表示：“可我们身边却一派萧条。”她主动说出，由于丈夫购买了英国的纺织机器，以至于大部分的工人失业了，他们的孩子都在挨饿。雷娜对此置之不理，她只能偷偷去给工人家里送点食物。史蒂芬听后感觉很抱歉，那天误会她了。可之前那个夜里，她又为何哭泣呢？面对询问，伊莎贝拉没有回答，只是从此心里对这个年轻帅气的英国小伙产生一种难以言说的感觉。清澈的河水潺潺流动，船上的两人屈膝对坐，他们若有所思地看向岸边，安静的几乎能听到对方的呼吸。突然一阵鸟叫声传来，伊莎贝拉转身查看时，不小心和史蒂芬的脚碰在了一起，顿时一股暖流自下而上，传遍史蒂芬的全身，即便隔着皮鞋和袜子，他也感受到了那种强烈的刺激。他迷茫着，犹豫着，试探着，最终坚定地看向伊莎贝拉。当两人眼神交汇的瞬间，爱情的种子在悄然发芽。回去之后，史蒂芬的心中久久不能平静，尤其是在看到伊莎贝拉弹琴的美好画面，他更是心潮澎湃，竟不自觉地走上前，将手搭在她的肩上，却不料眼前的女人并不是伊莎贝拉。史蒂芬尴尬得不知所措，这时伊莎贝拉才走过来介绍，这个女人是她的姐姐让娜。两姐妹拉着手出去，史蒂芬才后知后觉地为刚才的举动紧张。经过几天的相处，让娜确定了史蒂芬的想法，于是她找到她，表示自己很高兴，妹妹身边终于有个40岁以下的年轻人陪她了。原来她自己拒绝了父亲安排的婚事，一直未婚，而伊莎贝拉乖巧听话，嫁了一个有钱但年老的丈夫。她觉得妹妹过得不幸福，恰好这天雷娜要去出差，让娜也趁机乘坐马车一起离开。在和妹妹告别时，她向史蒂芬传递眼神，似乎在告诉他，你可要好好把握机会。其实史蒂芬不确定伊莎贝拉是否喜欢他，在道德的审视中，他无比矛盾纠结。坐在餐桌上，他心烦意乱，直到伊莎贝拉的继子女都离开，他才敢盯住伊莎贝拉看。伊莎贝拉感觉到炽热的目光，慌乱逃离，可下一秒，史蒂芬起身拉住她，亲吻了上去。这是压抑许久的爱恋，狂热陶醉。然而伊莎贝拉却清醒地推开了他，这一推让史蒂芬很自责，他以为伊莎贝拉不爱他，也恨自己的鲁莽，吓到了纯洁的伊莎贝拉。谁知没过一会儿，伊莎贝拉又返了回来，她满眼的欲望让人心疼。没有人知道结婚6年，她过着怎样的生活。表面上光鲜美满，但实际上她既孤独又缺爱，一个不幸的丈夫，暴力又自私。她没有体会过宠爱的滋味，没有体验过属于年轻人的激情，甚至都没有享受过夫妻之间的恩爱缠绵。她是喜欢史蒂芬的，也是在这一夜之后，她找到了生命中的美好。就算雷娜回来了，两人也没有丝毫的收敛。家里的后花园、午后的阳光房都有他们爱的痕迹。史蒂芬曾问过伊莎贝拉，你觉得愧疚吗？伊莎贝拉说不，与其麻木的活着，不如勇敢一回。然而没过多久，两人的事就被伊莎贝拉的继女发现。她向史蒂芬示好被拒后，将此事告诉了父亲。可雷娜并不相信。晚餐过后，他让所有人出去，要和妻子单独谈谈。
他凶恶的眼神让史蒂芬很不放心，不想离开，而伊莎贝拉也希望史蒂芬留下来，这是赤裸裸的挑战丈夫的尊严。雷娜心中愤怒至极，她说最近她听到了很多流言蜚语，都没有相信，没想到此刻妻子竟然摊牌了。I meant you no harm. This English boy. In which room? My own house? Which room? I pursued your wife, sir. I seduced her. 伊莎贝拉坦言，你作为丈夫却从未关心过我，我原谅你带给我的所有伤害，也请你原谅我给你的所有伤害。他牵着史蒂芬的手，就这样从雷娜的眼前离开，没有犹豫，没有迷茫，向着幸福出发。而暴怒无果的雷娜也只会诅咒他们，你会下地狱的。1910年，私奔后的史蒂芬和伊莎贝拉来到法国南部的圣雷米生活。虽然现在史蒂芬靠做木工赚钱，一周只能挣6法郎，但两人恩爱如初，相濡以沫。可随着姐姐让娜的到来，伊莎贝拉在有一天突然不告而别，消失不见。史蒂芬想不通发生了什么，也不明白伊莎贝拉为何会离开他，他伤心欲绝，返回英国。随着一战的到来，史蒂芬从军上了战场，并一步步晋升，成为一名中尉。他领导的是步兵，但在一天，矿工兵长官威尔把他的人调走了一部分，去辅助挖地道。史蒂芬本来就看不起矿工兵，这下更不愿意了。他立刻来到矿井口，要求自己的士兵撤离。谁知地道内发生爆炸，地面坍塌，灌进去了大量的水，大家慌乱逃跑，但还是死了一个矿工兵。史蒂芬和威尔同住一个宿舍，他们都不知道究竟是在地下监听德军受罪，还是在上面反抗德军的狂轰滥炸更糟。由于矿工兵只会挖地道，长官就让步兵教他们一些基本的战场技巧，比如开枪射击。史蒂芬在一旁指导着，冷酷无情，严肃的姿态不免让一些士兵不满。然而就在一名步兵去检查靶子时，突然飞过来2枚炮弹，士兵瞬间被炸得开膛破肚，痛苦万分。史蒂芬在第一时间冲了过去，知道不能挽救他的生命，但还是说着话安慰他，并让人拿来吗啡，想让士兵能走得轻松一点。史蒂芬表面上冷冰冰的，内心其实很善良。他说这场战争在以最简单的方式教授人体解剖学，他学到了很多以前不知道的知识，也画了许多人体画，而那些画的后面藏着一张女人的画像。威尔询问那是谁，史蒂芬表示只是旧相识，他嘴上说着不重要，但那个初次见面的午后是他一生都无法忘怀的。他想起之前和伊莎贝拉的点点滴滴，再次难过的睡不着觉。谁知出来抽根烟的功夫，竟发现一名矿工兵在站岗时睡着了，几十米外就是德军的阵地，时不时还会传来炮弹的声音。这样不负责任的行为让史蒂芬很生气，他决定向上级报告这件事，将这位士兵送上军事法庭。第二天一早，士兵整理好仪容来找史蒂芬领罪。他的直接领导威尔上尉感觉是在开玩笑，布瑞斯可是这里最好的隧道工，因为睡觉被枪决，太可惜了。可布瑞斯没有请求原谅，只是认真地向史蒂芬解释原因。他的儿子生病了，失败后妻子来信说很严重，他很担心，这几天几乎都没怎么睡觉。史蒂芬听后有些动容，他没有孩子，无法体会父亲的感受，但是他有2个兵，在无人去站岗时脚都泡烂了，依然坚守岗位，他们也是别人的儿子啊。史蒂芬是想要枪决布瑞斯，但也想给他一个机会，于是就让他点一下他刚算的牌。没想到布瑞斯运气很好，抽到了代表力量与坚定的 A， 然后就这样被释放了。史蒂芬的上级领导为了能尽早拔营去压棉，命令史蒂芬跟随着矿工兵一起下地道。地道里面空间狭小，阴暗潮湿，史蒂芬跟在布瑞斯的后面，很紧张，也很怕死。而最担心的事还是发生了，德军士兵发现了他们，从一侧攻了过来。史蒂芬在反击时被子弹击中倒了下去，布瑞斯拼尽全力才将史蒂芬从地道里拉了上来，可上面也在遭受炮弹的袭击，伤亡士兵不计其数。他看着史蒂芬被抬走，惋惜这个人恐怕凶多吉少了。等战火平息下来后，史蒂芬被送往战地医院，可由于耽搁的时间过长，已经没了呼吸，他就这样被放到了死亡名单中。很快就会有新的中尉来接替他的工作，没人在意他的有无，只有布瑞斯还记挂着他。他找到威尔上尉，认为最起码得有人给他家里写封信，把他的徽章寄回去。布瑞斯还想要为他祷告。威尔回过神，表示如果你愿意，那实在是太好了。他似乎还无法接受史蒂芬的死。布瑞斯心情沉重地穿过被战火摧残过的树林，去看望那位曾经说要枪决他的人。他在战地医院那里找了许久，终于看到脸色惨白、上身赤裸、苍蝇围绕的史蒂芬。他很惋惜，这本是一个白白净净、有文化的年轻人啊。
战争真是残酷。布瑞斯心痛地上前去拿徽章，不料一句救救我直冲脑门，仿佛是用尽全部力气，带着死不瞑目的执念和对生的极度渴望。史蒂芬睁开了眼睛，布瑞斯既震惊又激动，同时欣喜的想要落泪，那是生命力强大的震撼。他抱起史蒂芬，给予温暖坚实的臂膀，迎着落日余晖带他走向新生。经过几个月的精心治疗和休养后，史蒂芬的身体已经恢复。他的领导来恭喜他晋升了，并告诉他可以回家，在伦敦做一段时间的文职工作。可史蒂芬的心中还记挂着之前领导说会去亚眠，那是他魂牵梦绕的地方，他不想错过。领导看到他的眼神，知道他不会去做文职，但也不懂他何苦还要返回战场呢。1916年法国北部亚眠，史蒂芬重新返回战场。相比之前的冷漠少言，经历过生死的史蒂芬像是换了一个人。他热情地和手下的士兵打招呼，还向救了他的布瑞斯道谢，询问他：“你的儿子怎么样了？”听到布瑞斯回复说儿子好多了，史蒂芬真的替他高兴。然而在战场上收到的消息总是滞后的。就在大家放松心情调整休息的时候，布瑞斯看着信件，痛苦的无法呼吸。原来他的儿子2周前就去世了，只是今天才收到消息。史蒂芬从小就是孤儿，不能体会父子之间的爱，也不理解布瑞斯的悲伤。他们这些挖地道的兵明天就要上前线了，这或许是他们最后狂欢的夜晚。也为了让布瑞斯换个心情，大家一起到镇上的酒馆玩乐。当所有人都拿着酒杯畅饮谈笑的时候，史蒂芬安静地坐在一边画素描，看着逐渐崩溃的布瑞斯。他不知道该怎么安慰他，只能表示遗憾，把亲手画的肖像送给他。也许让他把这个寄给妻子看一看，也是一种精神寄托。布瑞斯很喜欢，很感谢史蒂芬的用心。从酒馆出来后，史蒂芬在人群中看到了一个熟悉的背影，他想起与伊莎贝拉在一起时的甜蜜。难道今天就要再次见到朝思暮想的人吗？随着回忆的加速，史蒂芬想起那天让娜来看他们的场景。姐妹两人相聚总是快乐高兴的，可短暂的开心之后，伊莎贝拉面露难色。她在姐姐帮她从庄园带过来的衣服里发现了一张纸条，那是她的继子女写的信。他们都很想念这个陪伴了6年的母亲，很希望她能赶快回家。伊莎贝拉有些动容，可史蒂芬不理解家人的含义，表示那只是些客套话而已。其实从伊莎贝拉的性格就可以看出，她很喜欢孩子，享受家庭的安逸。而史蒂芬从小孤儿的经历让他觉得，如果不能永远陪伴孩子，那就直接不要。两人为此争执了几句，然后又很快和好如初。他根本想不到，这之后的一天，伊莎贝拉会突然消失不见。那天下班回到家，他找遍屋子都没有看到爱人的身影，就连他的衣服都没有了。他不明白这是为何，现在答案就在眼前。他急促地跟随着女人的脚步，直到在一处庄园前停下。女人转身，他才发现竟是伊莎贝拉的姐姐让娜，而眼前的房子正是之前老板的家。让娜见到史蒂芬，既惊喜又激动。他说这座房子在去年遭到炮弹的袭击，损毁严重，但伊莎贝拉还住在这里。史蒂芬知道他还活着，心情很复杂。无论在战场上死里逃生多少次，都不能改变他对爱情的拷问。他要好好责问一下当初的缘由。然而当他看到那张受伤的脸庞，憔悴的面容，他又心疼了。伊莎贝拉说当时爆炸时只有他在这里，孩子们都被送走了，而雷娜被德军抓走，肯定也活不成了。至此，史蒂芬突然醒悟，原来他是回到了这里，可为什么非要回来呢？他们当初明明过得很幸福，背叛的伤痛再次袭来，史蒂芬逐渐崩溃，一步步追问原因。然而伊莎贝拉除了对不起，只会说一句：你当时太年轻，我这样做是为了你好。现在史蒂芬成长了，他还是一样的爱着伊莎贝拉，甚至比以前更加情深。可在他炽热的目光中，伊莎贝拉退缩了，他再一次推开史蒂芬，呼喊姐姐来解救自己。这时史蒂芬彻底绝望了，他愤怒地冲向两人曾经恩爱的房间，那些美好的画面就在眼前，似乎在提醒他，你就是一个笑话。之后伤心欲绝的史蒂芬返回营地，拉着威尔上尉出去寻欢。他记得威尔说过自己从没有过女人，他一定要让他在大战前尝尝女人的滋味。然而仅仅1分钟，威尔就出来了，他根本做不到。而此时的史蒂芬已被愤怒冲昏头脑，执拗地认为做那些事根本不需要爱，一切不过都是逢场作戏。可当他推倒女人，看到那柔软的身体时，他停住了，也哭了。那是他刻骨铭心的初恋，无论如何他都不会放下。隔天史蒂芬所在的部队要沿着索姆河冲在前面，下令的长官在鼓舞士兵时表示，德军的铁丝网都已被切断，防空壕也已被摧毁，遍地布满了地雷，这次他们必将大获全胜。全场士兵高呼呐喊，只有史蒂芬表情凝重，他十分清楚这条战线的地形有多不利。果然在出发时，每个士兵都被发了一把钢丝钳。有的士兵疑惑，既然钢丝都切断了，为何还要发钢丝钳？史蒂芬安抚大家，表示那只是以防万一。随后他找到自己的上司，
没想到被告知这条战线根本没有被炸过的痕迹，铁丝网也根本没有被切断。这是那些坐在办公室里的长官要他们这些步兵用人肉血区开辟出一条战线啊！史蒂芬知道战况凶险，内心焦急的同时还要安抚紧张的士兵，可没想到炮兵再次失误，竟提前10分钟引爆炸弹，这完全泄露了他们的位置。史蒂芬只好硬着头皮带领手下的步兵进攻，他们完全暴露在德军的视野下，只能用柔软的身躯抵挡每一个飞来的子弹。他们是学生，是工人，是父亲，是儿子，也是对生命充满渴望的普通人。看着并肩作战的士兵们一个个倒下，史蒂芬再次好运附体，他凭借着顽强的意志力穿过枪林弹雨，成功找到营地和大家会合。这次战役他们伤亡惨重，一个长官在点名，可大多数都没有人应答，他的声音也越来越悲伤。威尔还活着，却已经被吓坏了，还有那些累倒在地上表情麻木的士兵，他们还只是孩子啊，战争对谁都不易。史蒂芬也不知道有没有机会再见到伊莎贝拉。时间一晃2年过去了，史蒂芬还在战场上。这天难得休息，他精心打扮了一番，去和约他的让娜见面。没想到被告知了一个不好的消息，伊莎贝拉去世了。之前炮弹击中房子，不仅损毁了他的脸，也让他的心肺受到损伤。他走得很平静，让娜一直陪伴着他。史蒂芬也不知道自己怎么回到了营地，他心事重重，一遍又一遍地算着牌。威尔看到后要他帮自己也算一下，谁知史蒂芬一下就翻到了王炸，他赶紧把牌藏起来，表示自己根本不会，都是骗人的。威尔说笑着出去巡逻，没想到命运如此会开玩笑。威尔就这么死在史蒂芬的面前，让他难以承受。在生命面前，就算以后会荣归故里，会被记录在纪念碑上，又有何意义呢？史蒂芬迷茫了，也失去了人生的方向。由于威尔的职位还没人接替，史蒂芬又有2次死里逃生的好运，大家都想让这个护身符陪着一起下地道。这一次史蒂芬没有犹豫，宠溺地答应了。他们趴在小小的隧道里面监听敌军的动向，却不料听到放置炸药的声音，大家害怕的赶紧往回撤，可还是没能躲得过爆炸。一段时间后，史蒂芬清醒过来，其他人都被埋在碎石下面，只有布瑞斯还能说话，可是他也被石块压住了腿，几乎不能动弹，敌军随时都能过来。他让史蒂芬赶紧先走，不要管他，但史蒂芬还是拼尽全力将他拉了出来。他背着布瑞斯穿过地形复杂的隧道，艰难地找到了出口，然而出口却被碎石堵得死死的。史蒂芬瞬间崩溃，他大喊着我不想死在这里，满是绝望与委屈。他想起上次见让那时的情景，自从伊莎贝拉死后，他搬到了乡下的一所小房子居住，这里远离战火，安静清幽。而史蒂芬也终于知道了伊莎贝拉离开他的真相，眼前的女孩已经7岁，长得漂亮又可爱，和伊莎贝拉十分相似。让娜说那是伊莎贝拉的女儿，也是你的。你当初说你没有准备好要孩子，或许你永远都不想要孩子。我虽然答应妹妹不会将这件事告诉你，但孩子是无辜的，他需要爸爸。That's why she left. I'm so sorry. 他哭得像个孩子，无助又怯懦。此刻他面临着生死考验，突然很想说一说自己的爱情。他告诉布瑞斯，我曾经爱过一个女人，很爱很爱，她也很爱我，我们有一个女儿。布瑞斯听后鼓励他，那你就有活下去的理由了，你必须想办法出去。史蒂芬又燃起了求生的意志，他到处寻找，终于发现了一堆炸药。他开心地将这个消息告诉布瑞斯，然后根据布瑞斯的指导，搬出1箱炸药，放到被堵住的出口，用火引爆了它。他脑子里全是女儿那张稚嫩的脸庞。曾经他不想要孩子，恐惧被束缚的责任和意外带来的遗憾。他尝试和女儿相处，但父亲这个角色他实在做不到。当时他落荒而逃，而此刻他无比想念他。史蒂芬急切地想要带着布瑞斯出去，却不想布瑞斯用尽最后的力气告诉他，我有一个可爱的儿子，是我这辈子最美好的事情，人生没有别的，就是爱与被爱。突然史蒂芬明白了，这些年的伤痛与执着是如此的没有意义。他与伊莎贝拉的爱情是伟大而浪漫的，他们相遇、相知、相爱，然后又孕育出了一个美好的个体，这样的延续多么神圣，难道人生还不值得吗？史蒂芬最后拼尽全力从炸出的口子爬了出来，外面的太阳很耀眼，周围寂静一片，没有了战火的声音。就在他疑惑不解时，不远处走来2个德军士兵，他在绝望的同时握紧双拳，怒吼反抗。没想到德军士兵说战争已经结束了，他们走上前，伸出友好的手，只愿以后永远和平。
史蒂芬紧绷的心终于放松下来，他埋葬了布瑞斯，然后提着行李去寻找自己的骨肉。电影结尾，女孩高兴地向史蒂芬跑去，而经过战火的洗礼，史蒂芬不再逃避，开始勇敢地拥抱亲情。鸟鸣改编自塞巴斯蒂安·福克斯的同名小说，分为爱情和战争两条线，让我们看到了生命的美好与脆弱。当爱情面对生活，当生命面对战争，美好总是不堪一击，唯有心中充满希望，无所畏惧，才能生存下去，享受名利的未来。